这位真出名的艺人李立群有一个外号“老戏骨”，就是真够搬戏。最近这几冬来，拢去伫中国咧发展，都住伫上海。拄好拄到上海因为疫情封城6礼拜。封城这段期间，李立群伫社群平台分享伊日常生活，讲伊3顿拢是家己处理，无法度叫外口送来。李立群嘛分享伊煮食的过程、炒饭、吉酒、煎鱼啊等等，功夫尽展。伊讲解封了后，想要回来台湾过退休的生活。阿弥陀佛，老天保佑，别让我生病。真久无看到的70岁老艺人李立群，之前开直播，伊哪食葱啊、哪配稳料，气色看起来真好。最近伊时常翕一寡煮食的影片，记录伫中国上海防疫生活。伊讲封城的期间，上欢喜的就是在你啉，在你食，不过缺点是3顿爱家己煮。李立群嘛，伫影片中讲，想要回来台湾。今年解封完了，我就退休了，我就回台湾退休了。我做一个良好老人，在山里头射箭、种菜、养猫。伊讲拍算要退休，就等中国上海全面解封回来台湾。李立群唔但分享伫封城期间的点点滴滴，嘛讲到伊为少年的时开始搬戏的过程。我一出道第一部戏就男一号。我们曾经写文章啊，干嘛聊天呢？总认为人生是一连串的挑战呢。我怎么就没挑啥战呢？反省了一下。为话剧出道到舞台剧、电视、电影一路行来，过得真顺利。其实伊嘛真轻真苦。在想不出招的时候，我努力的去想招。但是很多年轻人在想不出招的时候，他想不出招。你必须要能够让你自己苦中作乐。李立群强调讲，即马已经70岁啊，差不多会使退休啊，引起真侪中国网友的关心。怀疑讲，伊敢是因为关伤久，阵咧动忘去，甚至讲遮好的名人被折磨成安尼。李老师强要笑气啊，要影袂烦恼讲，演艺界又搁减一个老戏精。伫疫情影响下，李立群的言论嘛意外引起未少的讨论。千万别说。我是吴依璇，想要跟我一起看新闻吗？现在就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下订阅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